13灵神道，裴云虎半跪在大红门前，道路旁边立着各种石雕，手持宝剑的武将，高冠博带的文臣。裴云虎将手按在地上，无数的黑色小篆如同流水一般涌出，四散开来，爬上周围的石雕上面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裴云虎的脸色越发苍白。技能召唤古代英灵。陡然间，一道声音从身旁丈高的人面雕像口中传出，耳闻为如此低微，安敢冒犯吾皇仙灵？裴云虎收起了双手，抱拳轻声道：“子为园中奉文曲者云虎，拜见诸位大人。某为时事所困，叨扰诸位，实为不得已之举，望请海涵。”国子监直讲：“郭仙路何在？”听到对方的问话，裴云虎面不改色，直言道：“恩师以为奸人所害。”殊不知裴云虎的传承乃是五仙至天类，魁至天权。比起五重类来，五仙类在战斗力上并没有优势，甚至有所不如。随着觉醒度的提高，五仙类并不像毛或羽一样有各自的侧重方向，也不像裸或灵有高超的侧域手段，它类似于剑，自身各方面的体质都会有一定的提升，但是系数上比剑要更低一些。同样的觉醒度，羽和毛各自有10的增长，剑则是5，但是成长方向全面，而五仙类只有3。但五仙类更得到炎蝠的偏爱，可以长时间逗留在炎蝠果实当中。五仙类与生俱来的天赋，可以在绝大多数果实内获得当地土著的好感。他们可以无偿地查看高位行走的探索笔记和心得，甚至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扭曲炎蝠的能力。地类的太岁能玩弄炎蝠事件的内容和规则，鬼类的墨可以强行为自己看好的新人馈赠3次购买权限。当绝大多数行走还对这颗果实当中的镇压物一知半解的时候，裴云虎已经通过查看高位行走的探索笔记，对燕都城的镇压物了如指掌。拉活人进午夜，潘家园赌圣旨，借人土引来行走等等。裴云虎凭借着五仙类的优势，已然占得先机。就当裴云虎颠倒黑白的讲完，那石像又开口道：“我等侍奉列位先皇数百年，身子骨也锈得久了。不过你这人眼中有倒钩，鼻挺而尖，双耳搭甲乃大奸4中之相，眉眼有血气。你杀过人，印堂青中透子，一腔怨气横透。你做过违背良心道德之事，而且不超过5天。”裴云虎听得如坠冰窟，低沉着脑袋，脸上表情哀悯，沉默了一会儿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地。大人说的半点不错，我手上的确背负着几条人命，其中不乏良善，甚至还有一个对我心存爱慕的女孩。但是师之仇，不共戴天，郭师待我如同己出，只要能手刃那奸人，就算死后堕入阿鼻，某也心甘情愿。裴云虎的语气悲愤，身子都忍不住颤抖起来，不知道几分真几分假，或许连他自己都分不清楚。石像人面久久不语，许久后，人面才犹豫地出声：“你若能把那人带来，我等便顺便帮你这一程吧。”闻言，裴云虎猛地磕了一个头，额头上渗出滴滴鲜血。他知道这是成了。大业阴沉，燕都城的某地下室，裴云虎看着地上横七竖八的10具昏睡之人，哑然失笑。他摊开玉轴锦枝，在上面写上李延云虎对战明灵8个字。随后正想将10个人运去潘家园之时，圣旨上忽然出现几行金色大字：临时回归通道开启，地点感化胡同，开启人孔雀，时限2个小时，对象人尼。备注：杀死对象可以使通道提前关闭。裴云虎心中一惊，居然有高位带行者插手事件了，顿时压抑不住心中的怒火，怒吼道：“在李岩没死之前，谁都别想走！”感化胡同内，人尼一边尿尿一边打着电话。此时裴云虎从阴影中走了出来。我原来听说过类似的事，大人误会利用权限，派手下的人进入低位的盐服事件进行交易，只是从来没遇到过。人尼双手举高，证明自己没有攻击的意图。兄弟，冷静点，我可是有后台的，你要想好了。裴云虎默默戴上纸虎，一脸阴沉地说道：“无所谓，我没想过让任何人活着出去。”与此同时，某颗果实内的某处小岛上，一个身材火辣、戴着墨镜的女人倚靠着棕色树干打着电话，风声烈烈。一只身长10余米的德克萨斯翼龙掠过天空，朝着女人扑来。女人把手伸进冰桶，抓出一块肉，甩手扔向这个可爱的小宠物，随后语气不满地对着电话那头说道：“孔雀，那个叫人尼的新人是谁的下线？胆子蛮大的嘛，你告诉他，以后讲电话的时候撒尿这个毛病改不掉，那就割掉吧。”孔雀听到心中一愣，等一下，四姐，你说的是人尼吗？他就在我身边啊，我俩在东京打电动呢。四文姬心中一惊，急忙说道：“马上给我去查神甲子984所有盐服行走的出入记录，还有这事先别告诉余主。”